头条首先带您关注的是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日前同有功于试射火星17型洲际弹道导弹的国防工业人员一起合影留念。朝鲜媒体发布的照片显示，前排正中央的金正恩跟数百名国防工业部门干部、科技人员及工人合照。报道说，金正恩表示，如果没有全体人民的信赖，就无法想象今天出现的国防发展面貌，并仅向人民致以热烈的祝贺与全部光荣。金正恩强调，必须壮大强盛起来，不受任何威胁，维护和平，抓紧推进社会主义建设，负责后代的安全。而真正的防卫力量就是攻击能力，拥有谁也阻挡不了的攻击力、压倒性军事力量，才能防止战争，保障国家安全，遏制和管控帝国主义的任何威胁与恐吓。朝鲜会坚持不懈努力，达成国防建设目标，研发出更多强有力的攻击手段来装备军队。金正恩又表示，期待和相信国防科技工作者和军工部门人员会进一步加快完善国家的核战争遏制力。凤凰卫视综合报道。